Hello， 大家好，我是阿阳。很多粉丝都给我打电话说想看爆红马犬。那么今天我联系了一个光头大叔。看过我视频的人大家都知道，那个光头大叔在家里边是养那个爆红马犬的。他这里有2条3个月左右的，咱们一块去看一下。好，现在咱们到了后边这个大门就是光头大叔的家里看过我视频的人大家应该都很清楚。走，咱们话不多说，直接带大家去里边看看这2条马犬到底怎么样。走吧，大门关着呢，咱们走这个小门进去。今天天气还算不错看光头大叔面带笑容的。这是干啥的？这是请帖办喜事的咱们办咱们的正事直接看马犬，就这2条一条红马，一条爆红马，可以看一下。现在不到3个月，现在已经25、26斤了。好，现在让小哥哥拿个挑逗棍一起来试试这2条狗的咬口。那么这2条狗大家看得很清楚，一个颜色浅一点，一个颜色深一点可以看一下，吃的非常的胖那么这条狗现在我目测了一下估计在25斤左右。可以看一下这2条，太胖了大叔每天让吃的都是那个鸡头，生鸡头让吃的，所以说长得这么胖。大叔说他没事的话他会简单训一下，但是整体来看的话，这2条爆红马犬整体看的话，颜色还是各方面还是不错的体格绝对不会小了你看不错这个小家伙胖的跳都跳不起来。大叔这样喂的话，我觉得这个是稍微喂的胖了一点，再瘦一点的话会更好一点。2条都是公的刚才和大叔沟通了一下，要价是1000多，1000多一条。可以看对那个挑逗部的一个欲望强不强。颜色红一点的那条的话对这个挑逗部的欲望还是比较强一点。那么颜色稍微浅的这条的话，看到人的话更温和一点刚才来我这儿转了一圈又走了大叔说他自己来看看这2个小家伙一个看这条光想来我跟前这2条马犬整体来看的话挺不错的。这个有什么说什么疫苗全部做齐了，这种狗的话回家就非常好养。大叔不过喂得太胖了，可不敢再喂这么胖了对这个马犬感兴趣的话，评论区给阿阳留言，没有给阿阳点关注的话，这边给阿阳点关注。你看这条老是跟着我，这条比那条大一点，要大一点。他俩不是一窝的他俩不是一窝狗也不是一个血系的，应该能看得出来。其实2个狗长得是很像，但是整体来看的话差距是有点大。你看直接把挑逗部摇下来了那么这个小狗的话占有欲望更强一点近距离再给大家看看这2条小马犬的细节那么稍大一点的这条的话我觉得这个更温顺一点。那么那条一直在咬着布那条稍微小一点那条，颜色最红那条觉得这个咬口各方面还可以2个长得确实很像，但是细看的话它不是一个血系的。那这个就是颜色非常红的这条，黑头黑胸的，颜色非常的红绝对是个爆红。你看一说它就来我跟前了这是另一条，这条稍微大一点，这条的话就相对来说比较温顺一点。你看吃的多胖不错耳朵还没有完全立好，不过再有20多天是绝对能立起来的。好，这期的视频就带大家看这里，你们想看什么狗的话，评论区直接给阿阳留言。好，咱们下期再见，拜拜。